喺舊年綠色和平嘅環保工作又往前邁進了一大步。經過我哋一番嘅努力，好多大企業喺減少水污染、消除農藥同埋保護森林方面作出咗相當重要嘅承諾，而且佢哋正係一步一步咁樣去實現呢啲承諾，幫助保護我哋環境。而喺中國，經過我哋七年嘅努力，中國政府終於放棄種植呢一個基因改造水稻。在香港和韓國，我們反核的工作取得相當大的成就，而在台灣，海洋保護和這個過度捕魚的問題越來越受到社會的關注。這些成就如果沒有你的支持是不可能可以實現的，希望在今年我們可以繼續有你的支持，和我們一起通過實際的行動去推動更多環境的改變。多謝你，感谢大家今年和我们一起推动耐克、阿迪达斯、李宁等等六家品牌承诺在生产过程当中不使用有毒有害物质。因为有你，绿色和平让越来越多人了解保育海洋的重要性，也让越来越多人加入守护海洋的行列。2012년희망의등치올랐습니다독립적인국제환경캠페인단체인그린피스는작년여러분들의관심과성원속에힘찬항해를시작했습니다多謝你，經過過去一年的努力，我們香港的會員數目已經累積了29,000多人，而全世界我們的會員數目也都正式突破了300萬。謝謝大家在過去一年對我們工作的支持，讓我們今後共同努力拒絕轉基因。謝謝每一個人對森林保護做出的努力，請大家堅持做紙張回收，堅持抵制導致熱帶雨林破壞的紙張。多谢大家的支持，令我们可以去到北极，量度到有纪录以来第二低的海冰值，见证气候变化的影响。Thanks to all of you for keeping in touch with us through our website, e-newsletters, mobile channels, and Weibo. 多谢你，绿色和平的 Facebook 人数已经突破2万。有了您的支持，爱树人爱森林项目拯救了1700棵大树，减少了1000吨的碳排放。因为有你们的支持，我们成功收集了30,000人的签名，阻止了香港政府增加核电的计划，是你令到我们地球变得更加好。2011年，在大家的支持下，污染防治组对儿童玩具进行了大量的检测，我们从中检出了有环境激素和重金属在内的大量有毒有害物质。您的支持给我们动力，让我们以行动带来改变。새로운한해더푸르르고평화로운세상을위해여러분들의지속적인관심과사랑부탁드립니다 I hope we can continue in the same way we've been working so far and giving you, our supporters, what you believe we should be doing and what I hope we continue to bring the positive change that this world needs. Thanks. 我们将继续努力，保证我们有一个美好的未来。谢谢你们的支持。Nandri， 谢谢。谢谢。多谢你。谢谢你。谢谢。多谢你的支持。谢谢。多谢晒你啊！恭喜发财！多谢。